抢修工程即将收尾，位在桃园龙潭的三坑抽水镇七号管线破裂，造成中立、平镇等地约有33万户居民停水。不过经抢修后，陆续在八号晚间恢复供水。我看那个马达在旋转的时候，我才知道，真的有水了。然后我给它抽到我的那个水塔满的时候，我才来开始洗澡、洗衣服，洗完该洗的洗一洗。另外，原本要趁两天好天气开始年前大扫除，一停水却什么也做不了。民众回想这两天，仿佛过了好久。其中最麻烦的就是日常盥洗，一个大壶烧水洗澡啊，用烧的，因为热水器没有办法，没有热水啊，那我就用烧的啊。那我因为我后面有那些雨水嘛。民众抱怨这水停得太突然，根本来不及应应。有民众这两天只好买矿泉水泡泡面度过，而桃园市长张善政也坦言，自来水公司与市府确实有资讯落差问题，未来断水的因应措施，双方也将严拟 SOP。目前并没有这样的 SOP， 所以双方的搭配是临时，我们自己决定说，自己觉得说什么事情需要赶快做，我们就来做。那这次这样子，我觉得还差强人意，但是有改进空间。虽然还是有民众反映到九号早上仍没有水，不过桃园市府解释，自来水公司回报是因管线内还有气体阻碍水的传输，后续也将努力排除，达成100%的全面覆水任务。原视新闻阿斯普罗亮桃园市采访报道。